There you go. Oh, it's easy. Mm-hmm. 啊，今天是星期一的，你已经。你七月份啊，不知道，七月份。已经七月份了，现在，我还以为六月份呢。今天我一看时间，哎呦，今天怎么七月了已经？啊，那时间真的过得很快。大家看一下，好了，现在我在车上呢，等个人，看看先。今天天气还不错，今天天气还比较凉。你看，我还是穿了一件衣服，穿了一个外套，内衣，早几天呢就比较热，到今天呢，这两天的天气比较好，已经那个热的时间已经过去了，所以这个现在呢，很舒服，一早一晚呢都比较凉快，但是中午呢可能呢也没有那么热了。